如色彩，點解將心脫下來？我在探聽，誰像親你在懷內？可是你心不會裝載，而我只想心期愛。然現在說都不必分開，應該早已沒期待，應該生死為何仍未放開，應該不必回來讓你傷害，戀什麼愛？你精彩，我悲哀。張先生 ，Hello， 但你性格會更改，始終孤單一個未來。我在探聽，誰像親你在懷內？我是你。心不會裝載，神同好多在門外。新年快樂！誰人共你正在來，全為星星喝彩，應該早已沒期待，應該生死為何仍未放開。願什麼愛，你精彩。